啊，我点样去赞美神啊？我中意唱歌同埋弹琴赞美神。我中意唱歌赞美神。作为一个保安部的同工，觉得有事发生或者冇事发生，我都应该赞美神。心里面有感受的时候，我就会从心里面来赞美神。即系唔系好识英文啦，即系唔识做乜嘢，咁我就算煮餐俾兄弟姊妹食，咁我都好感谢神。神啊，俾我有咁嘅能力，我就感谢主，赞美神。赞美神咧，唔需要有咩特别嘅恩赐，因为我哋都已经系基督徒，我哋有圣灵喺我哋里边，我哋只要用我哋嘅心灵诚实，我哋喺心意系点样嘅时候，我哋就好想去渴慕寻求神，去赞美佢，呢个好自然嘅基督徒嘅应有嘅。我在家中的时候喜欢是读圣经来赞美神，更多的时候是唱赞美诗歌来赞美神。咁喺架车咧，我平时都听音乐嘅，咁我 praise God through music 啦。好多时我哋话赞美神咧，都系星期日崇拜，但系我觉得赞美神咧，应该系经常都要做嘅一件事，因为我哋每一日一出一入都系有神嘅保守，我哋都要赞美佢，去到回应佢对我哋嘅爱。我覺得唱歌讚美神是最開心的，我時時都唱歌讚美神，而且呢是讀經啊、祈禱我都會讚美神，那些時間是我跟神有一個很好的交通，是我最開心的時間。我喜歡唱歌啊、跳舞還有拍手來讚美神，還喜歡和朋友在一起講神的恩典。我覺得唱詩是我最喜歡的，讚美神。講嚟我自己都喺詩班裏邊，差唔多有30年嘅時間㗎啦。但係我相信，如果神准許嘅話，我願意再繼續唱多30年。